这个小牛比较聪明一点。好戏好戏。辛苦了，大白牛。今天一早啊，又洗当爹了。这个大白牛生了一头小公仔，这小公仔比庞头小多了，但是是比庞头聪明一点，洗得也快一点。估计也就是个，估计不到四斤。这头比较小。啊，母牛挺大的哈，生的这么小的。种配的差呗。啊。种配的差。是不是还有一头在里面？还有一头，还有一头就完蛋了，这头母牛还有一头。来就吸，来吸。今年迎来了两条小生命了，一头小母牛，一头小公牛。到年底了，剩下几头估计会生，然后估计小牛仔会越来越多吧。庞头刚好生了有41天了，42天。啊，也有你们有伴儿哈，一起出去玩。一公一母，搞不好以后还能成夫妻。我们家妇产科医生要帮牛打针的。这个活本来要庞爷来干。庞爷不行，那大母牛估计太胖了的原因吧，那胎盘生不下来。然后母牛不能太胖，也不能太瘦，啊，那给它催一下。太胖了会影响。跟人一样，人肥了生还不好生，还在不好生呢，是吧？打一针，给它催一下，不然长期在肚子里面，这母牛受不了，很危险。一个小时还没生下来。就是这什么名字我不知道，反正就是包衣的，产一样。胎盘，胎盘的，1毫升，然后打10只左右，反正3到10毫升任你打。这母子俩安详的躺在这里。哎，起来。哎，这小公牛就是小了一点，精神状态还可以，应该没啥大问题。从早上到下午4点钟，这头母牛的胎盘呢，还没生完，还一点点，估计快了。这头母牛估计太肥了，缺少运动，就跟人一样，太肥了缺少运动不好生。再等等。好了，这头母牛胎盘终于生下来了，现在没啥事了，给它打一针收缩子宫的就 OK 了，还打一针消炎的。嘿嘿。哎，小公牛，起来跑回来。那这个有点恶心哈，就不给大家看了。这留着给螃蟹吃，大补。